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要颁发劲歌金曲入边系一个好特别嘅奖项，就系荣誉大奖嘅。冇错，咁荣誉大奖咧一向咧都系颁俾一啲喺乐坛咧不断努力啊，同埋作出贡献嘅人士嘅。咁大家都见到啦，我哋今晚所有歌星咧都企喺台上，就系等候咧颁发呢个得主代表咧一啲尊重嘅。冇错，咁我哋立即请上咧就系我哋嘅颁奖嘉宾，亦都系上届荣誉大奖嘅得主，就系梅艳芳小姐阿妹。多謝兩位。其實我自己有啲說話想講嘅咯。咁我覺得得到呢個榮譽大獎，無奇真係好開心，亦都係一種好好光榮嘅感覺。我去年得過嘅時候，我覺得好開心。亦都得到呢個獎，亦都希望係俾呢樂壇俾認同嘅。咁以我所知咧，其實有好多我哋嘅歌手都一直默默耕耘。他哋都曾經好大抱負咁，希望喺本地創作方面咧推動更大嘅本地音樂嘅。但有好多歌手可能根本佢哋嘅付出未曾得到其他人嘅尊重或者被認同。今晚呢個獎項，我係想頒發比起我哋咁多嘅歌手入面之中，喺本地樂壇貢獻得最多嘅兩位朋友。我好希望香港的乐坛会是百花齐放，希望本地乐坛在本地创作的歌曲方面会将本地的音乐推至乐坛一个的最高的新高峰。1993年度十大劲歌金曲颁奖典礼荣誉大奖的两位得主是我们熟悉的好朋友Danny 陈百强先生和 Beyond 入面的王家驹先生。有请陈百武和 Beyond 乐队上来接受这个荣誉大奖。在这里很多谢 TVB 颁这个奖给 Danny， 我们一家人很衷心多谢无线，同时更多谢这个奖有 Danny 的好朋友梅艳芳小姐交在我的手上，觉得更有纪念。多谢你 Anita。 Danny 生前很喜欢人要锡他的，我希望他的朋友和他的歌迷永远都咁怀念佢，爱锡，多谢，多谢妹。除咗好多谢大家之外，其实我哋个心情好矛盾啦。如果家驹可以喺度同我哋一齐攞呢个奖就好啦，净系有咁嘅希望。好多谢 TVB 颁呢个奖俾家驹啊！咁我哋 Beyond 会继续努力。繼續創作啲好歌，希望各位繼續支持我哋。希望我哥代天之靈能夠好開心、好開心咁樣，因為佢覺得自己所做嘅嘢冇白費到。多謝，多謝。咁而家咧就係請雙方咧進行一個象徵性嘅亮燈儀式嘅，有請 Beyond 同埋陳百武。有請。係，一人一邊啊，係陳百武。我數三聲下，我哋一齊數好唔好啊？一、二、三。呢一個音符嘅亮著咧，代表咗 Danny、陳百強同埋王家驹佢哋對於音樂嗰種熱誠、嗰種嘅喜惡咧、喜愛咧，係永遠咁樣照耀住我哋嘅樂壇嘅。多謝咁多位。多謝，唔該曬陳百武同埋 Beyond 嘅。咁而家咧就有請 Beyond 咧帶領咧我哋全體嘅歌星咧就獻唱陳百強先生同埋 Beyond 嘅王家驹先生嘅作品
以表示呢我哋对佢哋嘅怀缅，同时呢亦都係作为对所有曾经对本地乐坛作出贡献朋友嘅致敬。我希望在场每位朋友，我要尊重我哋两位已故嘅好朋友，希望大家可以企起身，向我哋一齐唱呢只歌。但愿那可休，回头多少个秋，寻见了却偏失去，未盼却在手，我得到没有？没法解释失失错漏，刚刚听到望到便更改，不知哪里追究。一生何求？曾判决放弃与拥有，好信我这一生捉不到已跑开。一生何求？迷惘里永远看不透，换了到我所失的，竟已是我的所有。响起归家的信号，在他生命里仿佛带点唏嘘，叹息肌肤给他的意义是一生奉献，苦涩斗争中年月把拥有变做失去，疲倦的双眼带着期望，今天只有残留的躯壳迎接光辉岁月，风雨中抱紧自由，一生经过彷徨的挣扎，自信可改变未来，问谁又能做到。你说过爱在这一生里有过快乐与心碎，你说过爱在我的身边，悄悄看我熟睡，听说你在这刻想我，听书底就记起我，我也记着每刻往事，也记过你在哪儿，时日如飞，今天在我心里是充满不去的记忆，时日如飞，我自爱在这地，任一天天过去，任一生飘过去，任一切飘去，再没法追，心中想你，如今想你，怀念昨天的你，怀念着你，怀念着你，红着泪眼在记起，心中想你，如今想你，怀念昨天的一切，怀念着你，怀念着你，流着泪自觉得我深爱着你。
中，天空海阔，你与我可会变？多少次，迎着冷眼与嘲笑，从没有放弃过心中的理想。一刹那，仿佛若有所失的感觉，不知不觉已变淡，心里爱。这一生不羁放纵爱自由，也会怕有一天会跌倒。背弃了理想，谁人都可以，哪会怕有一天只你共我。也会怕有一天会颠倒，背弃了理想，谁人都可以，也会怕有一天只你共我。